浦超人民广播电台，现在是小磊在热身。今天是2024年3月2号星期日，我们今天有新瑶啊，谢谢我们的新鲜血液。那么蓝队本来说是少一个人，结果虚晃一枪，人正好。好，比赛即将开始，大家都很激动，我们期待着一场精彩的比赛。